有民众伫咧台南的新营火车头要坐排班的计程车去柳营的奇美病院，这计程车司机说是直接换码来收150，佮讲这是病院规定的。虽然实际跳表嘛是差不多这个计数，不过若是无跳表直接来换价嘛是违规，相当会当罚到9万块。因为奇美病院是讲因无来插手关计程车收钱。台南新营火车站后站附计程车专用车机，有人就网络怨恨，伫后站要坐计程车到柳营奇美病院，司机直接花150无愿跳表，佮讲这是奇美病院规定的计数。当地人表示对后站计程车换价是真惯习。从小就这样子，所以也没有觉得特别压抑。既然排的话，基本上如果说有客人来问的话，我就会照他们的模式，先跟你讲说啊，150，然后上车就跟你讲说，我跳表给你看，这样子，因为就是不要跟他们起冲突。记者崔志伫前站实测坐计程车到柳营奇美，跳表是155；后站到柳营奇美，跳表是伫120到150。虽然差距无大，不过无跳表换价依然是违规。奇美病院也后进有介入定价。医院并无合约之计程车队，民众若是搭乘计程车有相关费率问题，请进价市政府。依照汽车运输业管理规则，计程车应该要依规定装收费表，并按规定收费。照规定，计程车拢爱照跳表计数来收钱。台南市公分处表示，会主动联络定情人来查处，若确实无照规定收钱，会依照公路法来对驾驶罚9900到9万。记者综合报道。